可是上知地理，下知天文。我们今天的题目是国中会考题。国中的年龄层大概是国中多少？所以就是我今天是最强的。挑战者最菜鸟了，来选题目。好，那我要选的是第四题好了，因为是你好意思，你怎么菜鸟了？没有，我想说他出题目出到第四题，他可能已经没梗了，那个题目会是最简单的。开始。社会类别，请问蒋渭水高速公路又称雪隧，是台北通往宜兰地区重要道路。请问雪隧从头城到苏澳路段经过的地形主要是以下何者？A 山地 ，B 平原 ，C 丘陵 ，D 盆地。哎、欸，没请抢答，请抢答。我知道，那个题目是什么？山地。请放下。怎么会这样？请抢答。哎，你知道我没抢吗？干嘛？因为你没答错。那一条路应该不可能是盆地，所以是二啦，二。二是平原哦、喔。确定，好，恭喜答对。耶！找到宜兰了，宜兰是平原啊。哎呦，太准了！哎，我觉得小鹿是你入地狱，谁入地狱的感觉。对啊，谢谢了你，谢谢你、啊，我认真了。那下一题的话，你要选，是我选第四题。好，那我选择一个，绝对不是自然，所以选综合的第三题。从山谷推翻，慢慢变浅，洒满那片浪层钢琴。哎，我唱哎，怎么了？鸟鸣作琴，一世年。请问这首著名的歌曲是哪位作曲者的作品？谁知道 ？A 邓宇贤 ，B 涂敏恒 ，C 林声祥 ，D 三居哥。请抢答。林什么祥？林声祥啊？不是林声祥。错。这是我吗？那应该是三居了，请坐吧。三居，涂敏恒老师，恭喜答对。Yeah！ 没什么好骄傲的，真的是没什么好骄傲。因为我本来就知道，我想说先看你会不会。那就换小鹿了，换小鹿先。对，换小鹿选下一题。下一题好，那我选个自然好了。哇！人们对榴莲的特殊气味会有不同感受，有些人觉得香，有些人觉得臭，而不同感受主要是由哪一个部位所产生的 ？A 鼻子 ，B 脑干 ，C 大脑 ，D 小脑，请抢答。气味、嗅觉什么的那些应该是同一个，那我觉得是脑干。脑干。答错，请放下。那我猜大脑。哦哟。恭喜答对。捡到的。缺氧核糖核酸的英文缩写为以下何者 ？A DNA B RNA C NBA D BCAA， 请抢答。哇哇哇！这个我真的是知道，答案是 A DNA。恭喜答对！耶！他怎么讲的是 DNA 哦？因为其他都不知道是什么。你想什么呢？综合怎么样？综合是不是？那我选。社会二。行政区的山地面积比例高于75%，100公尺以下的平地面积得不到25%。该区平原为数条河川共同冲击而成，假山脉呈东北西南走向，越过平原西北方。平原南方为假山脉的北端起点，平原东部则有纵向海岸沙丘分布。请问上述的行政区应该是下列何者 ？A. 南投县 ，B. 苗栗县 ，C. 宜兰县 ，D. 台东县。抢答。台东。答错。你在那边胸有成竹什么啊？宜兰，恭喜答对。好啦，不要说学姐对你们不好，我来选个综合的，刚刚没选过。第一题，这么觉得也没有很简单。
请问这首著名歌曲是哪位作曲者的作品 ？A. 马友友 ，B. 刘家昌 ，C. 邓宇贤 ，D. 李宗盛，请抢答。三，邓宇贤，好，恭喜答对。我还想猜 A 还 D 耶。零分，我零分。可见你上次真的是蒙对了。上次真的是靠运气题。不是，我是要谨慎一点。来吧，请问著名的画作《十岁》是哪一位画家的作品？他把我答案讲出来，我以为他要问十岁。选项是九岁。选项 A 米勒 ，B 莫内 ，C 梵谷 ，D 达利。请抢答。要么就是梵谷，要么就是莫内。我觉得你的功力应该是你现在想这两个都不要。都不要选。哦，那我选米勒。好，恭喜达利。因为你小时候的记忆可能都不是很对，因为莫内跟那个梵谷都是印象派画家，然后呢，达利是就是那个他的比较有就是他的那个面具，有一个时钟的那个就是达利。我如果想要赶尽杀绝的话，我要先选社会五。若子女对父母亲有言语或肢体的暴力行为，根据我国法律规定，如欲达成法律上的隔离效力，可供受害者寻求协助的机关以及此机关所采取的所采行的因应作为，下列何者配对正确 ？A. 地方法院，然后它的作为是核发保护令 ；B. 是警察机关，然后作为是核发保护令 ；C. 是地方法院，然后作为是宣告停止侵权 ；D. 是警察机关宣告停止侵权。请抢答。好厉害呀！这是你故意的。我被挖坑了吗？我觉得，感觉凭着那个新闻的印象，很想猜 B 耶。请放下，答错了，请放下，请抢答。好 ，Yuri。地方法院保护令。恭喜大家。高山的时候，每块常是求生必备的物品。将每块削成碎片，在潮湿环境或强风吹袭中，能引燃柴火，是一种较不受环境限制的野外生活方式。关于每块削成碎片的动作，主要是考虑下列何种影响反应速度的因素 ：A. 温度 ，B. 催化剂 ，C. 物质本身 ，D. 接触面积。请抢答。如果是物质本身，那它整颗丢进去就好了。催化剂它又没有加任何东西。我答 D。恭喜选美是那个吗？是那个我们的烤肉木炭加的那个圆圆的那个吗？那个是火种。我没通过，我们直接是陪烤团。那不然自然二好了。好，哎、欸，小鹿自然蛮好的、啊。对耶，真是出乎意料。公路。人类协调肌肉活动以维持平衡，主要是下列何者调控 ？A. 脑垂腺 ，B. 小脑 ，C. 脑干 ，D. 脊髓。请抢答。哦哟，平衡不就小脑吗？恭喜大家。Yeah! 因为我们前面有讲到啊，陪考团好棒哦。不然下一题你们选了。对，菲菲，因为菲菲现在已经被追上了。那我想一下，我觉得来一个综合四好了。哦，太简单了吧？大家应该非常有印象，这幅著名的画作《蒙娜丽莎》的描述，下列何者错误 ？A。画家是里奥纳多·达·芬奇 ，B 是一幅油画作品 ，C 是文艺复兴时期的作品 ，D 保存在大英博物馆。请抢。里奥纳多是毕卡索吗？不是，不是毕卡索，达·芬奇。达·芬奇，毕卡索是毕卡索。哦，所以达·芬奇就是毕卡索。不是。哦，所以达·芬奇就是毕卡索。哦，所以达·芬奇就是毕卡索。不是。31日止，禁止于巨海、巨岸三里内海域、潮间带及河口水域以任何方式捕捞鳗鲷。上述规定最可能是为了达成下列何种目的 ？A. 推广休闲渔业 ，B. 增加渔业资源 ，C. 改变食用鱼的种类 ，D. 避免国际渔市纠纷。请抢答。增加渔业资源。对，恭喜答对。哇！太棒了！要答这么久也是不容易。
园国际棒球场的描述何者错误？A. 于2009年12月12日启用。B. 所有者为桃园市政府。C. 首场职棒赛事是狼友桃园对战中信兄弟。D. 曾举办 BTS 防弹少年团演唱会。是啦，是吧？不啊，我分析而已。那是我了吗？是我的，是我的。所以是2009了吗？作答。我怎么连猜拳都输？恭喜答对。知道某一植株在不同环境条件下叶片行光合作用的时，速率的快慢，应依据下列哪一个资料进行推测最为合理 ？A. 单位时间内产生氧气的量 ，B. 单位时间内消耗叶绿素的量 ，C. 单位时间内消耗葡萄糖的量 ，D. 单位时间内产生二氧化碳的量。抢答！光合作用是二氧化碳还是氧气呢？这个问题好像很基本的样子。是我的，我觉得是二氧化碳。没错，请放下。另外两位，请抢答。啊，你们答一下，答一下。啊，刚刚给你们答，给你们答。可以可以，大哥我没进入状况。有啦有啦。恭喜答对，可以可以，妹妹答对哦。我什么感觉？最后一题，社会科的第一题是：台湾地区有着许多不同的原住民族群，请问飞鱼祭属于下列哪一族人的重要祭典？A. 阿美族 ，B. 塞夏族 ，C. 泰雅族 ，D. 达悟族，请抢答。阿美族。